郭家麒議員。李議員，我就不知道何時在香港三權分立這個字是成為一種禁語。喂，這個不是禁語來的，回歸前1997年6月，當時特區政府給各個國家和記者的背景資料說，香港是實行三權分立。第二，前終審法院首席法官李國能和另一位法官陳兆海都曾經是表示得清清楚楚，香港是實行三權分立。第三，在2001年，當時的終審法院李國能在香港報業工會和很多個商會舉辦的午餐上講司法獨立的時候，都講得很清楚，司法獨立是權力分立概念的核心，權力分立就是行政立法和司法三權分立互相制衡，法院的作用是確保立法和行政機關在執行其職能時遵守基本法和法律。這個是寫在香港那裡的。郭家麒議員，正如我提醒各位議員，李議員，我現在講緊係一個法律，絕對係可以討論。不過咧，係要喺一個合適場合。大家如果要討論三權分立咧，可以考慮喺事務委員會選舉完成之後咧，去到事務委員會去討論，或者咧係用議員嘅時間進行一啲咧議員議案嘅辯論。今日我哋每個立法會議程有好獨特嘅議題要去討論。郭議員，你係資深議員，你好清楚。我頭先已經提醒了，咁請大家咧係翻翻嚟2019年成文法雜項規定條例草案嘅二讀辯論，即係就住條例草案整體優劣進行辯論。郭議員，請你指出你頭先嘅討論點樣同呢個辯論整體優劣有相關咧，否則你就要翻翻嚟啦。呢個2019成文法雜項規定條例草案係香港嘅法例，香港嘅法例嘅基本係司法、立法和行政三權各司其職，這是香港最基本的制度。如果三個地方行政、立法和司法沒有法子獨立去進行它的職責，何來去執行任何的法律，包括2019年成文法？如果將來的法官是沒有司法的獨立，當他要判任何案，根據2019成文法雜項規定的時候，他判什麼案？即是話，將來佢審任何案嘅時候，佢望一望，個特首唔知佢想我點判咧，識唔識做咧？又睇下立法會當時準唔準講咧？咁香港仲有法治？喂，法治嘅基石係建基於無論嘅任何法律，而家講緊2019成文法或者任何喺本會通過法律，都係建基於司法獨立。呢個係最基本嘅原則。如果連呢樣嘢都唔知嘅，唔好喺呢度傾，亦都唔需要浪費大家的時間。行這條法律，行這個2019成文法，就是因為我們相信香港仍然有司法獨立、三權分立。不過大家看看，擘大隻眼看有些什麼事發生。現在是去到禮崩樂壞的時候，今天原本在這裡不是談這件事，要說這個2020年的施政報告。現在怎麼整堆人去了拆鞋啦，鄭若驊都去了擦鞋啦，去耷低個頭喺度寫嘢啦，係唔需要理禮崩樂壞，去到而家呢個情況，係夾硬攝一條，其實原本唔係應該拎出嚟講嘅，大家都知道㗎，唔好做戲啦。今日係要講施政報告，聽日係要答問大會，係講2020香港嘅新一年嘅施政啊嘛。而家話疫情好慘，經濟好慘，樣都好慘，跟住而家唔記得啊，揾個理由講大話。哎呀，我而家要下個這個月尾要見北京的官，下個月先來講，有沒有搞錯？我們現在講不是不重要，成文法都重要，因為這個是涉及香港司法的基石，所有在法院的判決，那當然當然要等立法會去通過啦。所以為什麼我們先要出來講呢？我們無論是真心假意，我們都希望香港仍然有三權分立嘛，所以我們才在這裡聲嘶力竭，希望是有人聽得到嘛。你現在告訴我們三權分立是一個禁語，是不准講。
郭家麒議員，我再一次、最後一次提醒你，我再次重申，這個場合不是討論司法的事宜。我不是講緊司法，我現在講緊這個成文法了，李議員。三權分立不是本會的禁忌語言，大家如果要討論，可以在合適的場合，但是不是現在辯論2019年成文法雜項規定條例草案已讀辯論的時候。知道，收到。我最後一次提醒你，你不用警告我，我不怕的。即是我希望梁美芬之流那些聽一下，讓他知道自己醒一下自己講些什麼。我們現在講緊這條條例，高等法院條例第四章是講些什麼。他說呢，民事訴的案件數量急升，免遣返聲請的司法覆核多了，於是乎呢，就為了合理化這個錯誤的做法呢，就要將這個高等法院條例34B(4)由定名兩個上訴法官組成的上訴法庭呢，可以裁定那兩個處境嘛。喂，大家知道現在發生什麼事？現在我們見得到的就是在香港的司法制度面臨崩潰。其實現在我們不是說只是這個 34B(4)的，其實所有現在香港的法治大家都見得到是怎樣，喜歡就捉個裁判官來罵，就是好像郭佩凡、周浩鼎那些。喂，判案啊，他們現在口口聲聲說要尊重法治的嘛，拿出來公審，這些怎樣去維護法治啊？將來如果有這個根據高等法院條例第四章有一個高等法院的上訴庭的法官不適合他使的，又拿出來鞭撻啦，拿來公審啦，是不是啊？這些叫法治？寫了下去都沒有用啦，大家都知道你改變了這一條條例不會令到香港的法治更加好的，有些這樣的人在存在，有些法盲在這裡批評法官。我們現在說希望是維護香港的法治，其實是很困難。我們看到現在所有除了這條條例以外的其他所有的條例的執行都是舉步維艱。法院原本是只是一個整個公訴的一部分，它需要呢包括是執法的部門是公正不阿地去執法，亦都是律政的部門呢是公正不阿地呢是去作出起訴的文件。但老實實今時今日這些已經淪為一些等同於第三世界落後國家極權政府的做法，無論是律政的部門、執法的部門，都是成為了打壓的工具。我不知道何時這些的我們在這個立法會提的所有的法案呢，將來都成為打壓的工具，或者是政權呢是希望用以令以改變或者摧毀一國兩制的做法。大家都知道，不用很久，可能五分鐘，下個月就拎條那個點啊，新的選舉法出嚟，大灣區都有得投票啊，等等都嚟。我哋而家面對嘅困難就當然唔係淨係呢一個高等法院條例第34B(4)咁簡單啦，係成個司法制度、成個法治都崩潰啊！專員冇理由唔知噶，做咁耐律師喺度辦所，唔知道而家我哋發生咩事？是不是現在我們見到的香港是極之困難的情況，市民對於整個政府的信任，對於律政司、律政署、警察所有這些原本是應該是維護香港法治、維護香港一國兩制的部門和執行的隊伍呢，是完全沒有信心，是負多少分？現在說是-40、-50，因為-100分。在這樣的情況底下，這些這條例會令到我們更加相信這個法治，可以隨隨便便那些法官點出來啊，這些對聽的拿出來去可以審法某一些法案、一些法例，什麼國安法，這樣這一堆得，那一堆不得，全部是做出來的一個情況、一個局面，怎樣維護？怎樣維護這個法治啊？
不要做戲了，現在走出來改這條條例，口口聲聲說令到香港那個司法制度更加好，希望啲應該要審的案呢是更加快去行。由三個原本是應該上訴庭的法官改到兩個，如果一個正常的情況底下，我們還可能會想像一下啊，我們香港仍然有一個法治，有三權分立，有一個清清楚楚的制度，但現在這些是全部不存在，全部不存在的，你改了下去只會利用，有人更加利用這些空檔，這些空隙去達到一些行政當局的目的，而不是原本法院或者司法制度應該要有的功能嘛。現在是我們無法去信這個制度嘛，所以才在今次包括今次的討論那裡是有這麼多對於現在的狀況，包括三權分立被摧毀，司法制度被摧毀，我們這麼大的保留。現在我們講緊包括是免責辯論條本的入面講緊的，舉個例，是否需要在個條文中的中文的陳述入面是有一些改變，令到法例更加好，這些都是建基我們相信這個法治，相信法院，相信一個制度能夠保障到香港人，保障到這個公平受審的機會，保障到每一個香港人，或者甚至一些有這個聲稱的一些的求助的難民，是需要有一個機會呢，是一個公平公正的制度，是作出他的申述。但現在不是，現在是可以亂曬大龍，現在是可以令到香港不用很久，我們的法治的情況就跟那些全世界由尾數上來的非亞非拉那些的極權政府呢是一模一樣。我不知道坐在這裡那些律政的人員有任何的顏面，有你們的初心是甚麼呢？去維護這個崩潰的制度，這個這樣的律政司，這個這樣的政府，這個這樣做出來的事，你有少少的顏面去想想自己在做甚麼？現在是對整個制度的崩潰，